真的是上海本地人吗？有。想不想要听吴说上海话？想要听吗？有。大家好。吴思听不懂。你们是听不懂吗？听不懂。是听不懂还是说？又来了，每一次就这几句。那你们猜我下一句要说什么？一二三，什么？我下一句会讲四个字。猜到了，没有？也还是就在底下听歌啦。四个字，上海话，我每次都会说的。四个字，一二三。我听不清楚，那我可以再说一次吗？可以。真的吗？可以。Ventura。好，那我是一个在学上海话丝毫没有长进的歌手。但今天，反正上海，说上海话也不是我的主业嘛，我的主业就是服务大家，让大家听歌，让大家开心，所以。希望今天接下来带来的歌曲大家可以听得很开心。是有人举灯牌澳洲的等田馥甄，但你现在人在上海啊。小乐手的鸡腿在那儿，还有什么田馥甄不醉我哪有机会。通知你，即便我醉了，你也不见得有机会了。好，还有什么呢？天津等田馥甄，还有什么？珍珍阿姨，今年我成年。所以是成年的意思是你可以做什么成年的行为吗？不过就是到春浪听音乐节啊。还有杭州，田馥甄杭州等你。杭州等你。田馥甄，如果你是美女，那我就是野兽。但我还好，我不是美女。哈尔滨等甜甜，长沙，哇，所以有很多来自各地的朋友来到上海。哇，这个场地真的非常非常非常大，最后一排的朋友让我看到你们。我的天哪，超多人的，所以我现在很想知道前几排这些朋友你们是等了三天三夜吗？今天早上是怎么进来的？用冲刺的吗？大概五排前面这三分之一都是体育班的吗？对，田径队的。对，好身手啊！从早上赶到现在，是不是白天天气很好，晒得很辛苦？对。今天听音乐，觉得大家都很爱音乐，但是体力也很好，但也很辛苦。现在已经到了今天节目的尾声了嘛，所以是不是你们的命已经用掉差不多半条了？如果有些人就是已经快要进入一种奄奄一息的状态，希望我的歌声可以帮你们续命，好不好？好。我不知道我的歌声有没有具有对你们来说有没有续命的效果。但我想要努力，我会加油，好吗？好。好，心疼大家就是为了听音乐节，然后在体力上、心力上很辛苦，可是不会想要辜负大家。连续一系列的歌曲，演唱会Okay. 好，接下来
这一连串的歌都跟爱有关，然后是我自己在不同的专辑里面选出来跟爱有关的歌曲，在爱里面不同的状态跟大家分享。第一首歌 Love。